经常有人上来问我哈，说这个他的膝盖疼，哎，然后我说你是不是站桩了，站三体式桩或者站这个混悬桩了？哎，每次都是这样的，这是一个大概率容易出现的问题。然后更为严重的是什么呀？呼吸憋气的，这也是有的。更有甚者，就到了这个血压高和眼压高的这种程度了。如果一旦发现血压异常，或者说任何的这些身体上的不适，我们都要立马要停止这个站桩，并且要找老师去纠正，重新调整这个桩架结构。好，我们来具体解析哈，哪些动作容易造成这个身体的不适。首先刚才你站好那个动作哈，我们还是侧面来展示哈。我们首先说膝盖疼是怎么产生的，如果站混悬桩站得太久的话，就是因为重心不稳。那呼吸不畅是怎么犯的这种毛病呢？就是因为挺胸拔腹了。如果你站成这样的情况下，你站的时间久了立马会感到憋气的。所以你看我们做了一个夸张的也是，那你就首先要避免了两个细节的问题，一个呢重心不对造成的膝盖疼痛，一个呢挺胸拔腹造成的呼吸不畅。还有一个问题呢，就是最为严重的哈，这个血压眼压哈，本身它可能就有这个血压的异常的基础哈，越站桩呢越站的不对了，那就是什么，把重心放在后足了，就是身体往后仰了，哎，对了，就这样的，而且头抬起来了，这种姿势一站两个小时，一站我就站了它两年，你看你肯定会有问题的。所以桩架的细节的把握才是桩功的基础。